有宝子想看用亮片做的纳米胶空气妮妮，来吧，我压箱底的所有小闪片全在这儿了。先剪一段纳米胶带，把这些小碎片全部倒在胶带的中间。好家伙，这咋还不愿意出来呢？我发现胶带不够大，不能全部都倒出来，每种只能倒一半。遇到不容易出来的还得拿剪刀敲。宝子一定要试试。